正常。他说你不正常，我就问你正常吗？你穿这样还蛮正常，我穿这样会不会不太正常？你这样对啊，美人姐，你知道他才不正常嘞什么吗？新加坡那种乱丢垃圾的人啊，就是会穿这种背心，然后在海边劳改，是不是？然后去捡垃圾。不要这样讲，我还跟服装师说，等下录完影让我穿回去，因为现在已经半夜了，对，比较不会被车撞。老人家在路上走就要穿亮一点的衣服。这样好安全啊！来，今天为什么会穿这样子呢？是要跟各位分享一下，根据中华民国的露营协会统计，台湾露营人口已经突破200万，哇，而且成为国人观光休闲的活动之一啊！你会发现，你从 Google 去搜寻露营、露营区，从2015年开始稳定上升，到2020年1月疫情初期是大幅成长，因为出不去，对不对哈？这个2021年3级警戒的时候，我告诉你，露营车甚至高于露营区的搜寻，对，好。像我蛮不爱大自然的，但是不去露营好像也怪怪，不没有跟上流行。对，录了3次啊，哎呦，但每次都后悔，但第3次最后悔。为什么？露营跟错人哦，很头大，睡觉睡到半夜，然后我老婆一直跟我反映，奇怪呢，我们营区怎么会有不良少年哦，骑重机呼啸而过？我老婆这样讲，我就仔细听，哎，果真呢，我就循着那个声音去找，这个声音来自一座帐篷里面，那个帐篷里面睡的张维忠，他打呼的声音跟重机一模一样。即使到现在，你还是要污蔑他。好，我们先介绍我们这边的女性来宾，我们的季季，还有我们的云飞，还有我们的麦闹妈妈 ，OK， 好，以及我们的美食达人阿松，哎，大家，我们的瑞典北海小英雄马丁，好，麦闹爸爸，所以麦闹妈妈跟麦闹爸爸是 couple 啊。couple CP 吗？哦对，好，请你们准备翻牌啊！哈，为什么喜欢露营？来，训练孩子拥有围巾，但自己赢获得家庭温暖哇！千奇百怪，还有热爱大自然，弥补童年遗憾，被老公逼去的。哎呦，啊，因为我非常非常喜欢大自然，就不知道为什么有的时候超忙的，然后只要有空，然后一上山就。可能你在市区开车，老公都说我超烦躁啦，然后一上车我脾气就变不好。但是如果我知道那天要去露营，我觉得是非常愉悦，还可以边开边唱歌。丽菲，你要弥补童年什么遗憾？对，因为我在新加坡长大嘛，我是都市小孩，而且新加坡这么小，新加坡哪有像台湾这么美丽的景色？没有什么山，也没有什么地方可以露营，而且我们都是什么人造山、人造。新加坡唯一的大自然会不会只有那个鸟园啊？你说飞禽公园嘛，还有圣淘沙，都是填出来的。所以我就想说，哎，那时候我在台湾，然后朋友就邀请我去露营，就一路就是爱上露营。很多家长本来不爱大自然，可是为了给孩子有一个大自然的童年，所以变成自己后来也走这条路。对不对？阿松就是，我想要训练小孩，因为我训练他是什么？我是台北人啊，就像那个丽菲姐一样，她是新加坡人，我们在大都市长大。我永远记得那个小孩子的表情，就有一次去公园。然后小朋友去沙地，踩到沙子之后，他发现会粘在脚底啊，他就走来说：“爸爸，脏脏啊！”我想不对吧？孩子本来就应该亲近大自然，对，他怎么会被都市养成一个小孩怕踩沙？台北小孩很多都这样，对，不敢下去踩。其实是不是应该让孩子有更多去走向户外？瑞典人可以理解我们台湾人台北小孩怕脏这件事情，能理解为什么会怕脏，就是因为没有这种经验嘛，就没有培养。瑞典小孩会怕踩沙吗？当然不会了，我们就是有那个维京人的维京战士。对啊，维京战士啊，我们就是喜欢这种探索啊、冒险啊、热爱大自然的。啊，你说露营是为了获得家庭温暖啊？对啊，获得家庭庭温暖。就是小时候在家里看人家那种电视，都会去介绍露营的营地，就会觉得说，哦，人家这样去露营很好啊，爸爸都很忙，都没空带我去。我就小时候就想说，我长大后我一定要立志带全家人去露营，这样子弥补小时候没办法得到的。这也是弥补童年的遗憾。对，弥补童年这样子。我就是不懂。你的童年跟我的童年不一样，为什么我要陪你去弥补遗憾？对 ，OK。那我会小孩以后长大再也不想露营。对，现在去露营一直被骂，以后不要去露营。你的小孩长大来上这个节目哦，他说他每天都去101，因为他童年的遗憾，因为他童年都在都没有参加101。那个是被老公逼去的，就是我刚讲的，你的童年遗憾跟我的童年不一样啊。如果老公没有逼你去的话，你会不会去？你会自发性的想去吗？不会啊，我本来就很不喜欢那什么大自然，而且我
我超级怕热，然后我老公他就硬要买，我都没有说我要去露营哦，结果他就是买了一卡车，自己开了一卡车这样子。对，那也没办法啦，那也就只能去啊。他被逼几次应该也会培养出兴趣来。有然后那时候去就觉得，第一次去的时候，觉得。不错因为我们都是找比较那些高海拔的，我跟那个麦闹妈妈一样，不喜欢太阳。我对大自然无感，不是蓝的就是绿的，只会让我想起政治的纷争。什么啦？还可以讲到这，莫名其妙最好。我喜欢人多的地方，最好。你喜欢热闹啦。我从小就在乡下长大。哦。你们每次都文人都歌颂那个种田的那一幅景象如诗如画。就是我们隔壁就是种田的啊，那个阿公哦，有够艰苦的进产啊，外靠，汗滴禾下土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不是啊，所以我们很小。对啊，我们就看到城市小。所以我最大的满足解锁成就是我国中毕业旅行，风尘仆仆一台游览车从嘉义把我，那时候没有101，把我载到南京东路，那时候环亚百货，然后我站在百货公司门口，哇，怎么高没动了？然后进去坐电梯，这一直这样上上，而且它是透明的，坐到对不对？百货公司的人出来骂。说你知道吗？这样一趟上去就50元，你有带那么多钱吗？坐电梯要钱哦。哪有？不用钱啊。对啊，他就骗乡下人。可爱哦。来，请问你露营最讨厌碰到的旅伴是 A 不懂装懂帮倒忙，然后耍废到死不帮忙。来 A 或 B， 请举牌。A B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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哦，女生好一致。女生都是琪琪。对，因为呢，有一次朋友过生日的时候，他就许了一个生日愿望，他说他就是很希望，在有生之年可以跟我们一起，他真的是这样说的。他说他希望在有生之年，我们可以找他去露营。然后这情绪勒索。好，我们真的约他喽。然后你看，我们还带了关东煮去煮，然后我们的风景那么漂亮，好棒。那个朋友呢，那3天我们从来不觉得他有跟我们一起，因为任何时候我们都看不到他，他都不在我们的附近。他干嘛？有人后来就去找他，发现呢，他就带着他的笔电开视讯，在那边跟人家开会。他就是找了一个，他不是有生之年一定要跟你录一次影。他就说没有啊，但我工作要完成啊。比如说大家都在忙，我们在煮饭的时候，或者大家在做什么时候，他就是在开会。可是东西煮好他就出现了，就是有这种人，他就出现了。我也遇过哦，可是我这个比较废啦。这个不是我的朋友，因为像我们去露营，我们都会找有家庭的，就是有小孩这样，就是可以互相 cover。这一家人呢，是我老公的朋友，然后就是一个爸爸，然后老婆，然后有2个小孩，一个小孩还在背着 baby，然后一个大概2岁，然后2个都是儿子。她老公一到一下车他唯一搬的东西，我也有动过手的东西。出力的就是他1箱啤酒，1箱啤酒，对，他只搬啤酒就坐在那边就开始喝酒。他老婆呢前面背着个小孩，还要牵着他的儿子，就开始要扎营，搬东西扎营，自己一个人弄然后老公这边开始一直喝酒，要找人聊天，到处去串门子。然后都不帮他老婆，他老婆脸色已经变大变脸了，超可怜的，就是他都还没有去帮忙然后我们自己都看不下去，我们就去帮忙。然后我们帮忙，她老公还是坐在那边继续喝酒。所以我们那露营3天2夜，她老公只有动嘴巴，就一直喝酒，就一直喝着，他老婆超可怜的。所以我说这种耍废的人，我就跟我老公说，你下次可以不要再找他了。天哪，阿松呢？你选 A， 我选 A， 不懂装懂。我永远记得有一次就去一个营区，隔壁就来了一对很年轻的，我不知道是夫妻还是男女朋友，然后就开始搭，然后男生还跟女生说，我还供，我特别还租了一个新型的，特别大，我们可以在里面要布置叭。然后呢，我们这一群老屁股就在旁边喝酒，对，我们就喝酒。干嘛？准备看笑话？对，我想你新型的嘛，我讲的跟真的一样，那你是会不会搭我们这边喝酒。应该15到半个小时，就15分钟到30分钟应该搭完，差不多搭了1个小时了，然后还没搭完，然后女生脸色开始臭，女生有帮忙然后呢到最后男生就一直弄不起来，然后都弄不出来之后，还拿着那个你知道帐篷的那个旁边会有说明书，一块那个缝在上面，一直看，他还有个朋友比他们晚来的，然后呢，这个你们不会搭，来我帮忙，他搭了1个小时这2个已经快要分手了。
来我也会，然后就开始弄，又过了30分钟了。然后呢，3个人就吵起来了，啪！我们很对我们很安宁、很安详喝酒的，始终没有伸出援手。有，我们就觉得他们已经吵到我们了，然后我们就走过来，啊，怎么了？我看你们好像忙很久啊。他们才说啊，我们这个都搭不起来。他们把长短交叉账搞错了，你拉不过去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你拉不过去，硬扯会破，可是又勾不到，就立不起来。对。然后呢，我们这群人就默默把它弄好。可是你知道，我们只弄了15分钟，他弄了1个半小时。那最重要的是，他整个破坏到营区的安宁。对啊，所以这个是完全没有办法接受。我还带了一个小小的东西。其实很多人去露营的时候呢，他们都会喜欢用那个睡充气的床垫。对，因为充气床垫睡起来舒服嘛。对。对啊，不要那个地板坑趴趴的。所以我呢也有买了一个充气的，然后重点来了，你要插电，他叫我带他插电的。我还买了它有一个配件，它叫做吹到美国去了，我不知道它的名字叫什么，我只记得吹到美国去。它这种200乘270的那个 XL 的帐篷的那个睡垫，它大概充快就对，超快的，3到5分钟不到就充好。假的。它还出了一个，台湾人真的很厉害。你如果有这个东西的话，其实你就不用那么吸尘器。它把它接上，对，它接上去之后，吸尘器，它就变成吸尘器了。好厉害！很推荐，就是如果你有这种巧妙的东西啊，其实可以帮助你的露营节省很多时间。对，因为我看过就有妈妈蹲在那边一直扫，然后爸爸说你要多久？外面都收完嘞，你这能温经给手。那还有集成的？有，这个就是集成，然后你可以直接从那边按开就可以倒。哦，就可以倒出来了。对，我真的觉得台湾人很厉害。对啊，马林选 B，因为我们也有一次我们要去露营嘛，然后因为那时候我们有一个朋友啊，然后他的厨艺就是非常好嘛，他平常就是有点那种厨师的感觉，所以我们就那时候就是想说，那就想他要来，那我们应该就是可以吃很丰盛啊，很好吃的东西，所以我们就准备了很多的食材，然后带去了嘛。但是我们到了那边，他才跟我们说，就是他这个旅程啊，他就是不想要工作，不想要弄这些，他只是想要刷费休息，然后什么都不想帮忙。你出发前就要先讲好嘛，真的，到现场你才说，我这次是来耍废的。哇，你嘞！我们也不能逼他嘛，因为我们说那种只能解决嘛。但是这样子就有刚好也是一个朋友，我们那边的一个朋友，他就是觉得好啦，那没关系，我来弄。问题就是我们这些朋友里面，应该是他是最不会煮饭的，然后他硬要就是这样子，我来弄了，然后我们就可是不用了，我来，那因为这样子就变成我们准备了那么多的好的食材，结果就变成就是吃的很不好，就浪费了很多嘛，因为他比如说烤的一些可能要烤过头啊，就黑黑的焦掉来，也是有点污掉的。如果有人喜欢我们的讨论，大家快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，收看我们的最新影片。那还想看其他更多影片？那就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。8月1日起，周一至周五晚间9点，请锁定《我就问你正常吗》。